海鲜一小锅，生活乐滋滋。起锅烧油了啊，爆爆香味啊。锅笼大小各一只，锅子蟹，下来吧。低放的八爪鱼啊，来点生抽，加点老抽上水，香醋来一点，还有料酒不要缺少。加点生，来一个大海里的大美瞳，咱要吃呢就吃点过瘾的，老铁。你们能吃辣吗？能吃的给我一个双击，不能吃的啊，你就算了。成功，哇，老铁，你们双击了吗？我现在来一口黄，哇，太热了，太激动，呜，能不能这样残忍？苦胆去掉，太香了，满肚子都是大米啊，哇，都是大鱿鱼的宝宝，知道为啥有这么多大米，是我放进去的，我放进去的，鱿鱼包饭好吃，双星，来一个海五星，这个都是吃籽的啊，哇，这么多的籽，这个可香了，都是籽，微苦的啊，太好吃了。想吃的老铁一定要来给我来一个双击哦，熟了，哦，吓死我了，来一个大脚板啊，两斤的生蚝壳，半两的肉，想吃的给我来个双击啊！我老公说了，这个视频如果我能收到1000个双击，他明天就会给我买一个5斤的大鲍鱼。咱老铁啊，我能不能吃得上就看你们了。
过瘾了，我全靠你们了啊。嗯，双击，来一个全网不一样的大鱿鱼，看看啊，这个是有墨有黑米，你们吃过吗？嗯，嘎嘎香，没吃过的老铁，能不能赏个双击给我？我该掉下去了，没拴绳子哦。啊！老公，你别骂我啊！进来的老铁，给我一个双击好不好？今天端午节了，祝进来的老铁端午快乐，幸福安康啊！来个粽子，吃个麻辣口味的吧。你们吃粽子吗？要吃就吃。哇，黏黏的。来一个巨型皮皮虾，有多大？看没看见？哎呦，烫我胳膊了。就啊，就这样。咱家老公说了啊，这个视频咱要能收到1000个双击，明天再给我买个更大的。咱家老铁，我能不能吃得上，就看你们了啊。哇，哦，太大了吧，真的是肉大壳硬啊。解不开，解不开，双击别忘了啊！哇，长这么大，第一次吃这么大的皮皮虾，都是拜咱家老铁所赐。嗯，哇，这么多黄，这么多黄。谢谢咱家老铁的双击。嗯，太好吃了，老铁。